面对气候变迁与环境日益恶化，SINYI房屋身为服务业中的环保尖兵，我们将致力于推动更多绿色创新服务。SINYI房屋致力于推动环境永续三大策略：第一，建立业界绿色标杆新高度，多项环保指标成为全球第一家通过查证的企业，并且率先制定全球第一本不动产经营碳足迹产品类别规则。2020年宣告15家营运据点达成碳中和、零碳模式，并在节电、节水、省纸、资源回收方面均定下目标并达成。第二，响应世界趋势，推动多项创新循环经济服务，透过预防、减量、回收与再使用，大量减少废弃物的产生。第三，提倡人人共绿，发扬环保价值，实现自然资源的永续管理以及有效率的使用。很荣幸能获得 AREA 绿色领导奖的肯定，我们将积极推动企业社会责任，把永续发展视为己任，透过绿色房仲新思维，引领永续生活新方式，